近日，由哈尔滨师范大学的学生梁家进拍摄并进行制作的延时摄影作品《四季中国行》在网络上获得较高的人气，其拍摄背后的故事也引起了很多网友的共鸣。据了解，2017年暑期，老家在广西钦州的他决定休学一年，通过众筹、打工和家人资助等方式获得启动资金。他往返黑龙江、新疆、西藏等地拍摄。从2017年9月起，梁家进历经了背包行和小伙伴组团自驾、摩旅等多种方式进行拍摄中国四季，终于在2019年7月彻底完成作品《四季中国行》。就是我17年暑假的时候有一个想法，想休学一年去拍一下中国的景色，然后上网查找了很多素材之后，确定了四季行的主题，所以就开始了我四季行的计划，分别是黑龙江、新疆、西藏，还有四川，还有江西、云南。其实在网上很多人问我为什么选择休学而不是等毕业之后才做，我觉得很多事一定要如果条件允许的话一定要尽早去做。我休学的话其实代价就是留级一年，我还是可以回来继续上学的。然后我现在是准备要去实习了，我就拿着我四季行这个作品就找到了我现在要想要的实习的单位，就是一个旅拍的公司，去实习之后就可以找到自己想喜欢的东西去继续学习，然后到了毕业的时候就可以有更好的发展。对于梁家进来说，这一路熬夜拍星空、早起拍日出都是常态。收获美好风光的同时，他还经历了在-40度的环境下被冻到没有知觉，在大风的山顶无人机被刮跑，在无人知晓的夜晚熬过经济危机等难忘的故事。其中让我印象非常深刻的就是在西藏的无人区，那里海拔有5800米多，然后在那里就深夜就陷车了，在那里陷车之后就困了一天多的时间，就没法走出无人区，最后是打了救援电话，然后非常幸运的被边防官兵救了，这个是比较印象深刻，然后也比较困难的事了。还有一些拍摄方面的困难，就是在特别寒冷的情况下去拍摄，都手脚都冻麻了。即将升入大四的梁家进说，这一路来最大的收获就是知道了自己真正热爱的是什么，确定了追寻的方向，未来想要环游世界，继续探索未知，用镜头记录生活的美好和大自然的神奇。